咳嗽无痰通常指干咳，患者干咳症状明显的时候，可以遵医嘱吃一些有止咳作用的药物进行治疗。干咳本身属于机体的反射性防御动作，如果症状的持续时间比较短，通常是非疾病因素引起的，例如吸入刺激性烟雾等等。我们可以通过佩戴口罩、喝水等等的方式进行处理。如果出现持续性、反复性的干咳，通常就属于病理状态，考虑是由于咽喉炎、支气管哮喘、支气管炎等等原因造成的。我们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止咳药，常用的比如莲花清咳片等等进行治疗。莲花清咳片是一种中成药，具有宣肺泻热、化痰止咳的作用。药物组成里面桔梗、甘草的成分具有外周性止咳作用，而麻黄和杏仁则具有中枢性的镇咳作用，能够双效止咳。所以呢，莲花清咳片对于咳嗽无痰有比较好的止咳作用。如果之后随着病情进展出现了喉咙有痰液的情况，该药也可以减少痰液的生成，降低痰液的粘稠度，从而促进痰液的排出，缩短症状的持续时间。